森林城市岛上别墅，4房加1女佣房，奢华空间，尊享岛屿生活。为什么选择这里？私属岛屿，环绕碧海蓝天，出门即景，超宽阔大空间，4房设计，全家舒适惬意，配备女佣房，让生活轻松无忧。国际化社区，安全私密，配套齐全。毗邻新马关口，轻松往返新加坡。在这里，你每天醒来都听到海浪声，推开窗就是无敌海景。傍晚沿着海岸散步，夜晚在私家花园里数星星。这不是度假，而是你的日常生活。机会难得，限量单位，错过等1年，立即预约看房，让导